冥想的最佳时间是凌晨的3点到6点，所以我冥想经常会选择这一个时间段，也就有了前面视频所说的我是6月9日凌晨冥想的时候头脑中出现的画面。今天也有小伙伴问说，你在冥想的时候会去思考吗？我不会去思考，但是我会有一些问题跟高维链接去问问题，但那天呢我没问问题，头脑中就出现了这些画面，那种昏黄的天，然后狂风大作。我还说为什么要看到这个画面呢？说是以后会有这样的，就是比较频繁这样的一种天气，我没太当回事儿。我想以后，那这个以后呢，可能是明天，也可能是后天，也可能是1个月以后，都有可能。那没想到6月10日那天看到视频，南京、安徽传出来那种极端天气的那个视频，就跟我在冥想中看到那个画面特别相近。那我就明白了。那也就是说，可能在之后呢，这种天气会突如其来的比较多。那大家知道呢，就不要惊慌，注意避险。就一旦遇到这种极端的天气，这种大风啊、大雨啊、冰雹啊，就赶紧找一个地方躲起来。还有一个呢，就是在2023年下半年啊，那些不太上得了台面的事情，那尽快的收手，就不要做了。不然的话，就像这种天象就是告诉我们，都会给你翻出来啊！你看那个风刮的能把什么东西都掀起来，然后藏也藏不住啊！我只能是说，就是你很多东西你本来是想隐藏的，但是所有隐藏的都是，既然上不了台面，就是不应该做的，那就不要再继续去做。不然的话，就像这种风啊、雨啊，会把它表面的东西全都给它吹开，然后就露出你隐藏的那些东西来。这是一个象。再有呢，就是也是在那天冥想完了之后，我刚刚睡着就有一个梦境，很清楚。说的是呢，大家也可以当一个故事听哈。就说有地方会有这个大的这种震动吧，但不是咱们这边，应该是在美国那边。是哪个州呢？当时我觉得我记得挺清楚的，所以我没有说在醒了以后就马上给他这个用记录的方式记下来。可没一会儿我再想，我就想不起来了。然后之后我又想，好像想起来了，应该有一个是犹他州还是哪个州啊？我就不太清楚了。然后就是是印度洋啊，还是印尼呀？因为印尼那边经常会有火山爆发也会有地震。还有就是太平洋。咱们这边要注意的就是沿海城市，沿海。因为我看到的就是有那种特别大的浪。所以在这种现在是一个这个加速的一个状态那在这种加速的状态下呢，你就不要再去有侥幸心理，而是能让自己清醒经过这些所有的表象，你要看到实质就是真的变化了。即将到来的呢，就是以这个人们在精神方面有更大的发展。那这个精神方面发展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提高频率。就像一个小伙伴他问我就是外星人来地球是都
帮助地球的吗？我很肯定这一点，都是来帮助地球的。至于那些说有可能他们掠夺呀还是什么，那都是我们以这个频率的意识去想象的。也就是说也有阴谋论，也有这个恐惧说，那都不是真相。在地球这个频率有相当长一段时间了，很多人都是迷失的，都是以那种自我为中心，说白了就是自私吧。所有的事情都是要利己，但以后的变化呢是利他，就是你只有能够提高你这个精神的层次，你才能够提高你的能量的频率，才能够跟上地球的频率。还有小伙伴说呢，现在有人就是特别肯定的说，我们要集体的转移然后到这个五维。其实这件事已经做完了，我们现在就是在五维。那你说，那怎么还有那么多的人，他看上去好像不符合这个维度的这个频率状态、能量状态？对呀，上苍有好生之德呀。这就是给大家机会，让你自己能够明白自己去转变。没有人能帮你，你只有自己去转变。那你实在转不过来，就是自然的被淘汰。所以抓紧时间呢，就是你现在在这个维度，你不要把这个维度想象的多么神秘，没有什么可神秘的，但是它绝对和我们以前的3维、4维是不一样的。但这个不一样是你的灵体的一个体验，你的一个意识的一个体验。但你如果不注意的话，是看不到太多的不同之处。其实不同的地方有很多，只是你还没有感受到。所以现在有人在说，接下来这件事情会发生，那好，你就当这件事情会发生。那你要跟上这个步伐的话，就是提高自己的能量频率层级。你不要去等谁能够去帮助你，因为那个帮助已经结束了，是从4维带到5维来的，就是一种转移。没有用飞船，有很多种方法。那你说我怎么不知道？我们有的时候把我们自己想的太强大了，其实你很多东西你是经历过，但你不一定能够记住，或者是说就没有让你记得，就没有让你知道，你就不太可能知道。但如果一个注重精神、注重灵体发展的、注重个人的灵体的这个提高，达到那个更高频率层级的那个链接到那个智慧体的话，你能注重这一方面，你就能够感受到它的不同，而且能够了解即将发生的事情，我们即将要成为的一个状态是什么样子的。就像有小伙伴说那你能链接到更高的智慧体。对呀，我们每个人其实都能够链接到，只是你不知道，你还没有向这个方向发展而已。